大家好，我是苏菲亚。四月份是在变动中开创的季节，牡羊座、狮子座、射手座朋友特别容易有跟动、调派或者是外派的好机会。双子座跟巨蟹座呢，在工作上面要克服困难，但是能够渐入佳境。在财运上面，天蝎座以及双鱼座朋友特别容易呢，会有新的工作项目而赚到大钱。在人际关系上，天秤座以及水瓶座朋友，你们在外的人缘很好，其实也有桃花，但是比较容易为家人所苦。最后，金牛座、处女座以及摩羯座朋友，这个月要记得能够按部就班的完成事情。不过别担心，你们身边都有贵人相助。想知道更多的苏菲亚占星运势吗？请持续锁定 LTV。